兄弟姐妹们，大家上午好，我是丁叔。群里有人问我为什么喜欢外卖这份工作啊？第一，外卖这份工作不会定义我们打工人，就任何人想做外卖，只要注册就马上能跑。他不会像有一些公司一些老板面试完我们之后啊，觉得我们不合适，连给我们上手的机会都没有。第二，外卖这份工作比较自由，如果有精力我们就跑，如果感觉累就一边歇着去。第三，外卖这份工作呢，第二天往往就能见到酬劳，就是发工资发得很快。这种每天看见钱进入我们账户的感觉还是挺好的。第四，外卖这份工作呢，没有比较复杂的人际关系，没有那些不太好相处的上级，相对来说，外卖这份工作系统管理我们，然后还是让我们挺服气的，也挺舒心的。加油，路上注意安全。刚高考结束啊，我拍个视频讲讲当年自己高考的事。我是2004年参加高考的，当年满分750分，我考了接近700分，然后北大的分数线在这，然后我的高考成绩在这。所以各位兄弟姐妹们，无论说高考考得好或者不好，心态都放平。考得不好的话，也没有必要悲观失望；考得好的话，大家其实以后的工作也都差不太多。之后有很多的质疑声啊，然后最多的质疑就是有关于学历的啊，我那个学历证书和学位证书没有带身上，然后给大家看一下我那个大学的奖学金证书啊，好吧，然后我给大家读一下啊，丁远昭同学品学兼优，荣获2006年到2007年度清华大学社会工作3等奖学金啊，好的。然后我在很早以前我就开始很喜欢做运动啊，包括跑步啊、骑自行车这些事情。然后我在2004年的时候啊，丁远昭清华大学我就完成了男子马拉松的比赛，北京的国际马拉松赛。所以对于我来说，送外卖它是一个可以赚钱还能锻炼身体的一个工作，我挺喜欢的。兄弟们，注意安全。大家好，我是赵王，我是小汪。刚才大家看到的是毕业于清华和牛津的丁远昭在送外卖之余录制了一些人生感想和对高考考生的祝福视频。一位清华和牛津毕业的高学历博士送外卖，最近就引发了不少议论，尤其是丁远昭话里话外那个流露出来的说无论什么学历，工作也许差不多的那种说法更是引发了不少争议。今天我们就来聊聊丁远昭的故事。我们先来看看39岁的丁远昭的人生简历。丁远昭1985年出生于福建省，他出生在一个普通的教师家庭父亲呢是一位老师，母亲是地方普通公务员。这样的家庭背景在当地算是中产阶级，比绝大部分的普通家庭的条件要稍好一些。关于他的中学教育经历，目前公开资料中存在2种说法。一种说法是他毕业于厦门市一中，另一种说法是他毕业于福建龙岩一中。具体哪所中学现在还无法确定，但可以肯定的是，不管他在哪所中学，丁远昭的成绩都十分优秀，是同学和老师们眼中别人的孩子。2004年，丁远昭参加了高考，当年高考成绩接近700分，超过了清华北大录取分数线，满分是750。他选择了清华大学，入读清华大学化学工程与工业生物工程专业。在清华的4年求学时光里，他加权平均分是81分。2008年他就本科毕业了。这81分其实是很容易达到的在班级里应该是属于中游水。本科毕业之后，丁远昭没有选择直接就业，于是就继续深造。2008年到2011年，他在北京大学攻读能源与资源工程硕士学位，加权平均分86分。北大硕士毕业之后，丁远昭又选择了出国深造。2012年到2017年，他在新加坡南洋理工大学攻读生物学可持续发展博士学位，学分绩点达到了4.4，满分是5分。他这次的
专业转换跨度就比较大了，是从能源工程转向了生物学的领域。在完成了博士学位之后，丁远昭还没有停下学习的脚步啊。2018年到2020年，他又前往英国牛津大学攻读生物多样性硕士学位。他在牛津大学的平均绩点是62分。这个决定啊，在很多人看来就有点困惑。你看，他已经有了一个博士学位啊，现在又跑到牛津大学去读一个硕士学位，好像怎么是学历倒退了，是吧？但也许啊，就是牛津大学的耀眼光环更加吸引他。如果当时他不是选择读硕士，而是选择去读牛津大学也读一个博士的话，即便有导师招收他，那就需要的时间就更久了，至少5年。那现在你看，读一个硕士2年就可以毕业，是吧？那牛津大学毕业以后啊，丁远昭就成为了新加坡国立大学的博士后研究员。这个职位本应该是他学术生涯的一个重要起点，命运却给他开了一个玩笑。2024年，丁远昭在新加坡国立大学的博士后研究员职位没有获得续约。这个转折点彻底改变了他的人生轨迹。丁远昭就投递了上百份简历给用人单位，但新加坡当地没有一家聘用他。面对这个求职的困境啊，丁远昭就做出了一个令人意外的选择。2024年，他在空档期，他就开始了3个月全职的送外卖。这个期间，送外卖就是他最主要的收入来源。他选择送外卖的这个原因啊，也很实际，人需要生存嘛，需要收入来维持基本的生活。于是啊，丁远昭就在 Grab 啊、Food Panda 和美团、众包等等他都做过。这3个平台的单量相加，据说有成千上万单了。每天工作超过10个小时，每天赚大概新币50到100元。这样的一个工作强度和收入啊，对于一个拥有多个顶尖学府学位的博士来说，确实形成了强烈的反差。对，而且最近几年因为经济环境不好嘛，就是国内有很多公司都在裁员，我们也经常能够听到一些说是名校大学毕业生找不到好工作，甚至也不乏有什么像北师大的硕士研究生或者本科毕业生去送外卖的新闻，我也看见过。但是呢，如果说是清华北大跑去送外卖，确实还是让人觉得就是不至于此吧。所以我第一次听见这个丁远昭送外卖的消息，然后说他是清华的嘛，我当时的第一反应就是说他是不是炒作呀，或者是他是不是清华下面就是那种挂靠的3本学院？因为我们知道有一些有个继续教育学院。对，就是很多中国的那种985、211的名校，它下边都有一些那种3本的学院挂靠的，就不是正儿八经的。但是刚刚听你一说嘛，他确实是正儿八经清华毕业的，然后高考总分还那么高，都超过700分了。而且清华毕业之后，确实是学霸，还去了北大、新加坡南洋理工，还去了牛津大学，就让人觉得不至于如此吧。然后丁远昭啊，在新加坡送外卖近1年之后啊，也许是因为签证的原因，他没有办法继续留在新加坡了，也许是为了寻找更多的工作机会吧，丁远昭就选择回到了中国大陆哈。但回国后的这个求职情况并没有好转，他还是没有找到合适的工作，就继续开始送外卖。这回他选择了美团平台，成为了一名美团骑手。丁远昭呢，现在活跃在社交媒体上，通过拍摄短视频分享自己的经历和对教育的一些看法哈。他经常在视频中鼓励高考学生，就表示不要太在意高考成绩，就片头大家看到那个视频，因为大家以后的工作都差不太多。这种观点就引发了不小的争议嘛。有人说这是反映了现在就业市场的残酷。如果放在5年前，一个清华大学毕业的人，无论如何他不可能找不到合适的工作，反而去送外卖。也有人说这是因为他自己盲目追求高学历，各种专业之间跳来跳去，虽然有一些的关联性，但没有持续在某个特定领域有真正的特长和技能。虽然他说的有一定的道理，就是说鼓励大家不要太在乎学历，大家最后毕业了，很多人干都是相同的工作，确实社会现实是很多人确实是这样的，但是在他身上嘛，就总觉得还是会有多少有些无奈阿 Q 精神吧，因为毕竟他这个教育背景确实闪光点还是挺多的，对，就感觉真的不至于如此，哪怕你去当个家教呢。我前2天还看了一个新闻说有的大学毕业生就利用高考完的这一个暑假，把大学4年的学费都赚出来了。怎么赚的呢？这个学生也挺聪明，这里呢也给很多朋友一个就是小小的 idea 借鉴，就是如果你家的小孩他是那种学习比较好的，考到了985、211，都不用说清华北大，哪怕就是人大呀、对外经贸、中央财大、中国政法这些比较好的大学，那么你就可以在小红书上发帖，因为现在中国很多社交媒体的 APP 嘛，发帖你就说应聘暑期家教。
哇，现在可老多那种小升初的那些家长，对，就是小学生的家长、中学生的家长就想招大学生，为什么？因为他们刚刚高考完，然后那些知识都没有忘记，然后数学啊什么都特别好，而且你又有高考成绩单，然后你看我高考确实考了这么多分，这是最好的一个求职证明。下面我也就谈谈我对丁远钊在回国之后找不到工作送外卖的一些看法哈。我觉得丁远钊找工作有困难，其实是非常现实真实的哈。我在国内工作的时候，经常作为技术环节的面试官哈，去校园做招聘，每年也会在需要人的时候为我自己的部门做一些社会招聘哈。确实我会很难抉择去选择丁远钊，如果丁远钊来应聘的话。就丁远钊啊，你看他作为一个理工的技术男，他应聘的岗位应该主要就是技术类的岗位。那作为技术类的岗位，因为根据丁远钊这一路的这个专业，你看他跳来跳去，他应该是没有在某个特定的领域有特长，就不能说企业直接就招聘丁远钊进来，用他的技术特长来作为一个核心的技术人员来使用，用他掌握的技术来展开相关的研发或者专业性的工作。丁远钊进了企业之后，也必须进行一系列的培训和工作，才能够逐步上手各个环节，才能慢慢适应这公司正在进行的这个技术研发或者是相关的岗位哈。他确实在这一路求学过程中呢，证明了他有非常强的学习能力，这没有问题。尤其是750分满分的高考，他考了700分，这说明啊，他不仅仅是学习能力强，而且他确实智商也是比较高的，是相当厉害的。但是39岁的年龄，他入职之后，经过培训和一些工作的上手，那至少要半年到1年的时间，他才能逐步成为一个能够有独当一面或者说独立工作能力的一个技术人员。那他这个年龄，就算他学习能力非常强，你认可他的学习能力，决定要招聘他，他确实呢，就可能比很多2本啊、3本学校招进来的那些年轻员工要厉害得多，上手要快，学习能力要强嘛。但是你想，你给他一个怎样的薪酬呢？25、6岁的年轻人可以毫不犹豫的给他一个几千块钱，是吧？给1万块钱，那就已经在现在这个就业市场已经算是偏多一点的了。但是40岁的丁远钊，你给他这个价位呢，他又有一个博士学位，你又考虑到他工作10年之后啊，就已经50岁了。这50岁的年龄，那体力、精力还有学习能力肯定都在逐步的在退化。那相对来说，如果招进了一个25岁的年轻人，等10年之后，恰好他是35岁，年富力强，经验丰富，对不对？那年轻人呢，起点的起薪酬也可以偏低，所以，那你作为面试官，现在假如说有2个选择，一个是25岁的年轻人，一个是39岁的丁远钊。年轻人的优势是年轻，薪酬成本低。劣势呢是学历不如丁远钊，学习能力可能不如他，比如是一个2本的哈。那丁远钊的优势就是学历高，而且一路都是名牌大学，学习能力更强。但是呢，年龄意味着他10年以后的这个精力、体力和潜力等各方面都不如年轻人。那薪酬呢，他毕竟就是博士嘛，你肯定要给他高一点。如果我作为面试官把丁远钊招进来，放弃了那个年轻人，那后面这个审核环节我都觉得很难去解释啊。用人的公司和单位就会从综合角度来看，就毫无疑问，25岁的年轻人更有竞争优势，更有性价比。当然，这并不是说40岁的高学历就完全是就业市场就没有竞争力了。你看，现在在美国，扎克伯格不断的用几千万美元去挖 OpenAI 和苹果的人工智能领域的大牛。就是说，如果你到了40岁左右的年龄，你有超长的一技之长，不仅不会找不到工作，反而会极具竞争力。对，而且我看新闻哈，就是扎克伯格最近挖的一个工程师，给他的年薪已经达到了1亿美金，就比球星 C 罗的签约费都贵。现在就有说调侃说，终于啊，工程师的这个身价超过球星了，而且还是一个可能是不知道是华裔还是说本身就是中国的，就是他那个姓还是中文开头的。但是啊，你看丁远钊在这方面显然是空有学历和学习的能力，但在实战方面没有企业真正需要的技能。那就只能把他和年轻人一起去当做新人培养，那么丁远钊的成本看起来就会太高了哈，所以这个我觉得是最核心的原因。那如果丁远钊不去做技术类的工作，去做非技术的工作行不行呢？你看丁远钊毕竟在中国大陆、新加坡、英国都有求学的经历啊，也算得上是见多识广了。你看他的很多照片，也都看起来非常的外向和乐观，有亲和力。他这样的人，如果在一个公司真的干了10年，成为老员工，他这个现在的年龄会非常有优势。如果作为一个新人入职啊，刚才讲了，技术岗位会有非常多的顾虑，非技术岗位，比如销售类的、行政类的工作，我觉得对于丁远钊来说，应该就会非常容易上手，而且很快就会干得很好。所以我觉得丁远钊如果去应聘那些非技术类的岗位，
或者是说技术类不那么强的岗位，他多试几家公司，现在他也有一定名气了哈。之后呢，然后他再多去接触一些公司做面试，肯定有人会欣赏他，并且愿意招聘他。他这样的一个学霸式的人物，再加上他比较有亲和力的性格，做事儿肯定会非常的专注又靠谱。而且他现在对薪酬的要求应该也不会有特别高的要求。可以说现在的丁远钊其实性价比对于非技术类岗位来说，性价比非常之高。而且现在因为他总录小视频嘛，也具有一定的知名度，还自带流量了，对企业来说还省了一笔这个打广告的费用。现在中国的新能源车就非常火嘛，比如他去新能源车的企业或者等等一些高科技企业，他去做市场或者销售类的岗位，他应该会比较有说服力哈。而且这种非技术性的岗位呢，也不用考虑10年之后说精力啊和潜力的问题了，更多就是一个经验的问题和亲和力的问题，再加上一些做事靠不靠谱的问题。所以我预测呀，丁远钊应该很快会在1年之内会有类似这样的就业机会提供给他。我还要特意说的一点是，我特别真心的钦佩这哥们儿，拿得起放得下，根本他就不把过去的这些高学历荣耀当作卸不掉的光环。在生活需要的时候，他能非常彻底通透放下过去，以乐观的态度去适应了现在的外卖的工作，还能把自己的生活和感想拍给大家看，这是大部分人都做不到的。当然也有一种可能性，就是他在酝酿一个大的哈，就是要做一个独树一帜的自媒体。之前北大就有一个案例嘛，一个叫柳智宇的一个人哈，他在2005年是国际数学奥林匹克金牌的获得者，后来被保送到北京大学的数学系。在2010年的时候，他放弃了麻省理工的全国奖学金，去北京西山脚下的龙泉寺成了一个修行居士。之后他就在龙泉寺出家了，直到2022年柳智宇还俗，23年结婚，现在就活跃在自媒体上，平时呢还从事心理咨询的工作，算是从数学彻底转行了。那他这个自媒体是做什么的呀？也是跟心理有关的哈，心理学有关的，做一些心理咨询，和让大家开悟的一些视频。哦，从数学跨度到心理学，这跨度也挺大的。其实他们都是属于那种比较抽象的概念哈，数学有数学之美，然后心理学有心理学的奥秘，也不能说完全没有关联。所以啊，丁远钊呢，他试水一下自媒体，我觉得也未尝不可。人生短短几十年嘛，像他这样，前面40年已经挺有趣了，经历也挺丰富，后面几十年啊，过自己随心所欲想要的日子，未尝不可。他可能呢也是书读多了，板凳坐得太久，所以对于外卖这样的工作并不抵触，反而呢非常喜欢，内心也足够强大，并不在意他人的目光。我觉得呀，这是他除了学习能力和高学历之外更强大的地方。我想那位南航的机长啊，如果能在做出决绝的决定之前，能有机会和丁远钊聊聊天儿、喝喝酒，也许他的选择就会不一样。还有一点啊，美团老板王兴和他是校友啊。将来啊，王兴肯定很快就会知道这件事儿。出于校友的情谊，丁远钊在积累了一定跑外卖的一线经验之后，王兴授意安排之下，让丁远钊做外卖这块业务的某个片区的主管，或者参与更多的管理工作，也非常的顺理成章。总之啊，学历肯定有用，早早晚晚在某一个时间、某个地点，可能就会发挥作用。所以啊，不要觉得这丁远钊送外卖是看人家的笑话。求学本身它也是一个经历，能兑现财富更好，即使无法兑现，能在清华、牛津等等这些地方度过一段人生求学的岁月，也终归是一段非常美好的记忆。最后，我们祝福丁远钊未来会有更有趣的人生，永远积极乐观面对生活。本期就讲完了，下期再见。下期再见。